論他們的訴求是什麼，政見是什麼，這群人只是一班口講公義理想，實際上只是道德淪喪、肆意宣泄暴力的無恥之徒。反修例風波踏入第100日，暴力越演越烈。警方指星期日单单在政府总部的一带，示威者投掷超过80枚的汽油弹，有警员向示威者擎枪。有近20名的暴徒在告示打到极近的距离，向我们两名交通部的同事掟了至少3枚汽油弹，严重影响警员的生命安全。这个行为直头是想我拿我们那两个交通警员的性命。警员当时生命受到严重的威胁，为了保护自己和另外同事的安全，那刻果断拔枪戒备，驱散这些暴徒。事件中该名警务人员的表现英勇亦都克制。其实根据我们警察通例，我们里面其实都很清楚列明在什么情况下我们可以使用枪械。其中一个范畴就是说，我们警务人员是要保护自己或者保护任何人，包括自己身体免受一个严重的伤害。大家认不认为被投掷汽油弹是会令到身体受到严重伤害？如果是认同的话，相信呢在那个危急的状况下使用枪械呢，我相信呢 是相当之合情合理。警方表示星期日总共用了32枚催泪弹、11发的橡胶子弹和12发海绵弹，而6月9日至今总共拘捕了超过1400人。东网记者黄永彤报道。